江春涌，陳碧天夕陽紅，遠山取袖誰徒染？丹青手影促眾，山水寄情，連駱駝青山一嶺，如心暗自痛。往經是遠去，遮金放落地，變幻故里，我未退愁容。自抱才情，書空說說恨命窮，情難自控。我負老sau公，佢勸我且息話，莫自困自遮，而到頭周動。待他作擺渡，人把眾生來往道，讓心怡聲，戰心紅且放黃卷青瓦燈，來加一葉紅船，任交功名成幻夢眼前昏暗心驚恐，又放寒於山頭將勞動。
夢正濃入天宮，忽聽到有人貧呼喚收工，有勞小收工，你好夢。我好傷肝，雙下禮望，你何須禮重？路唔見咗個老艄公嘅，卻見到個翩翩佳公子。喂，點解唔見咗個老艄公嘅？哦，小生丁玉書係老艄公之子，家父偶感風寒，由我暫為擺渡。姑娘，你係唔係要渡河啊？係啊，快啲將船撐過嚟啦！遵命好。今晚悶悶地同你開下玩笑至得。我嘅渡船可以歸你用，不過快交錢俾我小收工，因為船前不到就船不得動，哪怕你是在上工。哦，幾多錢啊？咁啦，上大人孔乙己，少一分好少利。咁究竟幾多錢啫？孔乙己花3070士啊嘛，咁即係70文錢咯。吓，你搶錢咩？太大口氣，太大口氣，成世要錢小收工。你單身把路趕，專程搭到，我多收幾文錢乃係公道。個公唔算貴㗎啦。冇辦法啦，想到小姐依流望風，心又急埋，心又痛，急的是蘇州過後再來風，痛的是大好姻緣將斷送，令我全輸70文錢真肉痛，哎呀，70就70啦，正衰人嚟嘅。哎呀，乜你咁易嬲㗎？同你開下玩笑啫嘛。3下5落2，我只收30文錢而已。咦？乜咁快就減價噶啦？非也，姑娘啊，
我這小手工非見錢變眼紅，考足共黑心，天地難容。我同你講笑輕作弄，絕非妄自來勒索，我甘願受窮。上船啦，姑娘，小心啊！多謝相公。吓，艄公變相公，我多謝你至啱。哎呀，又要見笑啊！嗱，姑娘坐穩啦，開船啦，槳一動，槳一動，船兒離岸也泛塵風。我個船在農家，把音書遠送。啊，姑娘，我今晚第一次擺渡，又遇啱你趕路，都算有緣啊！嘿，能否賜告芳名啊？咁啊，好啦，你且差來，你且顧。哎呀，恰似撈針大海中啊！估唔到咧。嗱，我個名字屬花，係正月開嘅。哦，你嘅名係屬花，正月開嘅。哦，詩若桃之夭夭，灼灼其花，你梗係叫做桃花啦。吓，乜我個名仲有子若詩雲嘅咩？相公，你梗係讀過好多書噶啦。當然啦，我讀書破萬卷，開口似有神啊！未見男兒同相處，卻在這孤蓬寒夜時，如書生相聚，只車船頭滑間間，融融意態，可教我內心樂意。哎呀，這是何等道理啊！且看小小船兒，當碧水滿載其餘。相公快到一女子。哦，好啊，兩家來面對卻無詞。啊，桃花姐貌美如花，坦率可愛，我丁玉書今日真係艷福不淺啊！漫說書中自有顏如玉怎及活色生香在眼前。不枉待付操勞夜到美人，剩下事。才落心頭如鹿撞
似林風玉樹，教路心意動。神似他以桃花為雅，桃花人比桃花10倍堅。我今夜雨坐春那風洗盡愁懷，悔呀我為小姐來遞解，有誰為我解春思？情歸何處？君子莫欺心，追案已馬心猿那。我要不亂那坐懷，當校前那言，留下為呀係咧，桃花姐啊，敢問家居於何處？朝陽南浦是居。哦，原來你係住喺南浦嘅。係啊，係咧，桃花姐啊，你連夜渡江係唔係要去探親啊？非親訪友亦非友啊！非親非友，咁你要去揾邊個啫？我要去揾官。吓，連夜告官，你要打官司啊？唔係官府個官，係官人嘅官啊！吓，你要去揾官人啊？係啊！唉，桃花呀已經有官人，我幻想紅谷枝，沽酒野渡起春那時，他乘亦急急趕去，不為情郎更復有依誰？玉書啊玉書，你
你何其自作多情啊！看他藍藍之語，動所尚未滿腹，似是有事，十分怪，這周至喜怒人間為常理啊！相公啊，流露未喝醉，卻為何事突然對我不抽不理啊！唉，信是容，人是要事，與人無涉，夫自知。早送你去會官人，用力要算，決不妥辭。哎呀，我邊度有官人啫？係信俾小姐嘅官人啫嘛。原來係送信俾你小姐嘅官人。哎呀，桃花姐，你急去，為主人之事奔馳，卻不及為你桃花姐姐何所歸依，還需來三思。急也自費心機，我自知，身作是比畏懼卑微。表妹早過後，逢春嘆無期。哎呀，姊妹咧，桃花姐，你聽我一言啊！嘆無期會有期，春蘭秋菊不同時。你縱無心，人有意，不須嗟嘆為卑微。孤舟夜渡緣天賜啊，桃花人面做成詩。桃花姐啊，敢問意中人有味啊？能否攤懷答一次？含羞低高都算人。點啊？哎呀，桃花都未有人中意啊！哎呀，咁就太好啦！大喜，正是桃花春3、2月時，書生重奏字，花嬌美，共船共舟何幸事？桃花未有人中意，我愛桃花有嬌枝。天為月老地為媒，但願家人有見氣。相公心急一片荷花真意，雖須作婢僕純潔至此，但願你今生也都莫變心。誠心當呵護，
若真嬌女兒，與共結做康，也共富貴。船在江心，盟堅可誓言。在下丁玉書，他日若有負桃花，當為天地。哎呀，相公，你又要發誓啊！快些渡船，信要緊啊！哦，係噃。對岸官人府後事，家長速傳皆陰子，船如急箭快如飛。嗰個官人與我共情痴，你速去速回，有所滯呀！得㗎啦，小艄公。去時急桃花島，回頭還要靠你隻小船兒。多謝。多謝。